接下来，我们手动打造一个在线聊天室，相信通过它，大家对网络编程以及多线程有一个更深的体会。聊天室大家都玩过吧？没玩过的 ，QQ 群、微信群都有。里面有什么功能呢？我可以在里面随意的发言，很多人看得到，群聊。同时呢，我还可以私密某一个人，@某一个人，对吧？做到私聊吧。还有管理员呢，可以对一个人进行禁言，比如这个人呢，说些没用的话。可以对他禁言吧，甚至还可以将他踢掉，踢人是吧？还可以在里面打广告。当然，这里呢，我们关注重点，关注群聊和私聊，其他的功能呢，大家在我的基础上进行扩展。相信你们有这个实力，好吧？然后这里呢，关于界面呢，我们不用 AWT， 不用 Spring， 好吧？这个呢，在家里面叫 GUI 了，因为这个东西啊，已经不符合市场的要求了，通过它找不到工作了，写写游戏是可以的，玩一玩那是没问题，是吧？因为现在市面上呢，关于界面基本上都是用我们后面的 H5 或者呢我们移动端 APP App， 一般都转到这个上面来了，能理解吧？所以呢，我们不用 AWT， 不学习那些东西，因为那些东西呢，里面的东西还不少，我们只需要呢用控制台模拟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个聊天室呢，显然是基于 TCP 的 socket 编程，既然是一个 TCP， 有服务端，有客户端，对吧？两端都要做。那假设呢，我们现在这里呢有四个客户端，好，这是我们的 server 了。好 ABC， 第一步不用想，我们要打开一个连接，是吧？是不是要建立连接啊？打开端口建立连接啊，来建立连接。我们分析一下如何做到群聊。根据我们之前的讲解，这个管道里面建立好了之后，连接建立好了之后，它里面就有所谓的输入流吧和输出流吧，是不是都有啊？都有输入流输出流，是吧？这个呢每个人都有，我只需要呢将这个管道存起来，存到哪呢？存到一个容器里面，能理解吧？后面呢是一个容器，存到一个容器里面，假设这个是 ABCD， 存到容器里面，当我 A 发了一个消息 A， 那我只需要便利这个容器，容器里面装的什么？装的这个管道，我们可以封装成一个 channel， 这个呢我们讲这个登录的时候已经简单的封装过类似的，对吧？我们封装这里面的 channel， 每个里面 ABCD 都有这根管道的输入流输出流，我只需要拿到 BCD 的，拿到 BCD 的输出流，那这个消息是不是发出来了？它这里是不是接收到了？这样呢是不是看到了就是群聊，能理解吧？注意通过一个容器，所以从这里看得出来，我们这个聊天室啊就是一个什么转发器吧，它自己不生产内容，不像我们服务器，对吧？服务器呢还要去找内容进行相应的请求返回request response， 这里面呢连 response 都不需要去找内容了，直接干嘛？你给我什么我转给其他人，是不是就是转发器啊？能理解吧？转发器，好吧，这是我们的群聊。那私聊怎么做呀？大家想一想，我 at 某一个人，那显然呢是要在消息上，消息格式上我们称为报文，在这个报文上做文章了，比如说 A 冒号某一个人，这是你发的内容，当我拿到这个消息，拿到这个报文，这个叫报文，好吧，好吧，拿到这个报文，这个专业名词了，说白了就是数据了。拿到这个数据，这个时候呢，我分析一下这个数据。我们刚刚这个是 A 啊，很简单哦，原来是不是简单的 A 啊，那发给所有人呗。当我看到一个 at 开头，是吧？原来你是发给某一个人。注意，我们这个消息格式自己拼的，好吧，自己拼的，简单模拟一下。那我知道哦，原来你是要发给谁？发给 B 是吧？那我拿到 B， 哦，你就发给 B 呗，是吧？找出一个 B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便利容器的只找它吧。那这里面呢，只发给谁啊？只发给这个对应的 B 是不是就好了？其他人呢，我们绕过了吧？是不是绕过了？这个时候呢，只做到了 B 看得到，其他人看不到，这就是私聊，能理解吧？所以群聊跟私聊啊，重点还在于容器上面，是吧？你便利所有的容器，那就群聊；便利一个，那就是什么呀？就是私聊，好吧？这是我们说的群聊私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来分析一下。在我们讲这个 TCP 编程的时候，如果客户端跟服务器端进行连接的时候，我们之前是基于 request response， 先请求后响应，是吧？先请求后响应，现在呢显然不合适了吧？为什么？我这里发了个 A 过来，这里面要马上收到吧？是马上收到。同时呢，我这里面不可能说我等到你这个 A 之后我才说话，我要干嘛呀？我要同时进行，我也要发呢，我是不是要发我的内容？这里面呢是不是要得收他的内容啊？所以这块呢我们发现呢，这里面是不是两条道啊？输入流和输出流
进来和出去都是同时进行的吧，这样呢才能做到聊天室嘛，不是你说一句等你说完了我才说，对吧？所以这块呢我们是大家呢都可以畅言吧，既然畅言的话我既可以收又可以看，显然这里面要干嘛，要加入多线程吧，是吧他们？所以这块呢我们涉及到客户端发送和接收需要两条路，对吧？这一块呢我们要多线程，能理解吧？同时我们这一块有多个客户端，每根管道是不是一个多线程呢？大家呢相互不影响，所以我说了可以加强对我们网络编程和多线程的理解吧，是吧？来，我们来手动的打造，一步步来，好吧？来，我们来一个新的工程，显然是一步步打造的，新建一个吧，把这个 SRC 呢都删掉，来个包 com 点上学堂点 chat 101吧，显然你有两端了，客户端 client 还有我们重要的服务端，这个服务端我们叫 chat 吧，在线聊天室，这个呢是服务端，写上客户端，我们这个的目标呢实现一个客户可以正常收发信息，这是我们这个版本的第一个版本，来写上吧，这个呢相信大家呢脑子里面很快就能出现代码了，是吧？将我们原来代码呢简单的搂过来，找一个 server 吧，来 server 我们快速写，好吧？首先呢打开一个服务端，大家呢看看这个代码还能想起来吧， slows， 接下来主设施的接收 accept， 这样呢我们一个客户端建立了连接吧，是吧？这样代码大家都会吧？往下看，我们看 client 端， client 端呢只要你在创建对象的时候，那这一端呢就已经在连接我们的服务端了， client， 来一个我们对应的连接，目标地址 localhost 以及对应的端口是我们服务器的那个端口，启动一下server 启动了，再来一个窗口启动 client， 一个客户端建立了连接，将它在 client 上，是吧？这样是不是建立好了，连接建立了，接下来服务器呢它是不生产内容的，你请求我就给你转发，是吧？现在呢我们客户端发消息，客户端发送消息，那发这个消息呢我们要用到输出流，是不是它呀？这里面模拟的登录，现在呢我们需要自己写了，好，将这个拿掉，这是我们的消息 message， 那这个 message 从哪来， message 从哪来，这个消息从哪来呢？是不是控制台输入的，显然我们要对接控制台了，跑过来 console.readline， 这样呢我们客户端发送了一条消息到我们这边呢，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接收吧，现在显然是一问一答了，接收消息，这个接收消息呢 server 的这个流吧，是不是这个就它了，输出，这里输出一下，虽然不用输出，我把它返回回去，好不好？来，把它返回回去。接下来，我们将它返回，返回消息。那返回消息呢，就是这里的流了，是吧？都对应的呀。先理解我们原来的这个思路 ，message。那这边呢，你消息既然给我回来了，是吧？
获取消息。那这块呢，我们直接在这里输出，好不好？最后呢，释放这些相关的资源了。DLS.close DLS.close 关于释放资源呢，我们后面还会讲，我们会统一的封装一下。.close 那这边呢，同理了。假设你出问题了，不用了，我就把你关了，释放资源。启动一下。Chat Client 开两个来发消息哦，回来了吧，是不是消息回来了？这里面呢，我们观察问题，现在呢我只发了一条它就给我停了，我需要怎么办？我是不是需要发多条啊？注意我们这里的目标是一个客户可以正常的收发消息啊，那我们这个版本呢只是发了一条消息它就给我停了。来，我们往下走，把这两个拷上。来，我们写个 Multi Client 以及 Multi Chat。看一看，现在呢，我们收发多条消息。多条，大家都关了吧。这一块我们既然要发多条消息，大家想一想，我这里面是不是要不断的发内容啊？加入循环吧。好，把相关的这个呢往上提，好吧？这个呢就不放在循环里面了，写在这里。while 这样呢，我们写一个 while true， 好吧？或者呢，我们这里加一个变量 boolean。is running 等于真，不断的收不断的发是吧，可不可以？那我们这边的 chat 这边呢，是不是同理啊？我需要对一个客户端不断的接收消息，不断的返回信息。那同理我们把这个呢往上提，那些准备工作呀就不放在循环体里了，来大同小异，将它呢放到这里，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实现多次消息的发送了。看一下，找一找，你好，来了吧？嗨，也来了吧？ Very good， 是不是来了？所以我们可以收发多次消息。但这个多次消息的收发呢，我们发现一个问题，又发现了问题，是吧？它只能是一个人，是不是一个人呢？那我想要多个人怎么办？因此我们往下走，版本不断的升级嘛。来看这边，现在呢我来 chat 2，我们在这个里面呢加入实现多个客户可以正常的收发消息。那多个我们怎么实现？显然跟这个 client 呢是没什么关系的，是吧？ client 呢我们起一个就是一个，起一个就是一个，关键是在于这里 accept 一次，是吧？所以我们这一块呢加一个循环 while。是不是到这里啊？但是如果我们只是简单的这么加进去的话，大家会发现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一个客户在这里一直用，看一看，一个客户进来了，拿到了之后一直在这里用，这里是一个死循环吧？是不是等到那个客户退出去了，另外的客户才能进来？好，这是我们的问题了。只是这里的问题呢，其他客户必须等待之前的客户退出才能继续，那这个相当于排队吧，排队是吧？那聊天室肯定是不能排队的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这是我们的问题，好吧？
我们把这些问题啊都给他写上，启动一下试试 chat client 起一下看看，再来一个，看好了，再来一个，然后这里面呢我们再开，对吧，开，现在呢你 AAA 看好了，这块不是新的了，他是吧，他吧，来你看看你发的消息过去了没有，他的过来了吧，那现在呢我要在这里发 AA， 为什么是一个人呢，他吧盯住没盯住是吧，来他们看一看，哦你看发不出来了吧，是发不出来了，这个客户呢能发出来吗， B， 这个客户可以吧，这个客户呢他一直站着了吧，因为是一个循环呢，这个客户发不了，虽然实现了多客户，但是呢每个客户啊必须等待前面的客户退出，那这个呢排队问题肯定不行是吧，怎么办，是不是加入多线程呢，好，因此我们对它呢进行实现，加上多线程来加一个 T， 目标使用多线程，这边呢也是一样，看一看，那我们加到哪呢，客户端不用管，关键是管我们的这个是吧，这里面是不是多线程呢，它吧一直到这里吧，这里是不是要加多线程呢，那我们这一块呢 new thread 点 start， 将这个代码呢拷进去，这就是乱方法吧，来拷到这里，当我们结束了把这两个呢释放了，把这个 client 呢也释放了，这里还有个错，多了一行吧，好了，有异常 check catch，这里呢也有异常，一般来说呢我们这样的代码都要加空宽段是吧， DOS 同理 DIS， 还有 client，看一看 client DIS， 这里是什么，这里还有异常吧，来这么多异常，这个异常呢我们就直接挪到里面去了，注意我们这个代码肯定是有问题的，让大家感受一下为什么我们不断的要封装，对吧，当我们使用这个蓝 bug 不是不可以，不是不能实现，能实现但是不好维护，现在有各种问题了，我们来看 DIS， 他说可能没有，我们要给他赋一个值好吧，同样道理给他赋个值，好了吧，来，好，你看这里代码，后期的话如果你把这些代码放到这一个里面好吗，不好吧，先不管它了，我们先看看能不能实现，来客户端运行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再开一个，来先选中一个盯住一个，这都是一样的套路了，选中第二个盯住它，这里我们删掉，看看这两个客户呢能不能正常的说话，自己跟自己说话可以吧，哎，为什么还是它呀，这是R盯住，这是三盯住，来 O， 来各说各的吧，是不是各说各的，这究竟是谁啊，我们清空一下，为什么都是同一个，这是二盯住它，这是三，这才是三是吧，来这是二的，看到没有，
他说他的吧，大家呢相互不影响，这就是我们多线程的魅力。我们使客户跟客户之间呢相互的独立，看到没有，相互的独立。我们先看看这个异常，先停了吧，看看这个异常什么问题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嘛，我们加个循环嘛。他说连接被拒绝是吧，不断的循环循环循环，看一看连接拒绝，我们在哪里啊，在哪里，这里吧，你看是不是这里，你在这里面还在不断的循环读消息读消息，还能读到吗，读不到吧。因此这里出异常了，我们怎么办，我们是不是 this is running、哦、不是 this 了，就是 is running 等于什么，等于 false 吧，是不是停掉，这样的思路有没有，这个呢来出错了我们叫停止线程。好，所以到目前为止我们能够做到什么，这个读关了，我们能够做到多个客户端聊天了，自己跟自己聊。但是现在的问题有好几个，我们把它说一下目前的问题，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这里的线程里面的代码呢太多是吧，不好维护，第二个呢，客户端读写没有分开，没有分开会造成什么问题，必须先写后读。那我们聊天室呢肯定不是你先写我后读，你先发消息我后读，不是对吧，来了消息我就读，我想发呢就发，这样呢我们才能畅所欲言。好，这是我们目前写的这个版本了，大家呢先把它吸收一下好吧。